再来一次不许睡，就一直就是练。这个舞对卓一来说确实很难，所以我觉得你不要有什么心理压力，就是我们现在做到这样已经很好了。我们一遍一遍的，哎呀，你好了，我们真的。就我觉得我们团队的氛围很好，就是我们5个人这段时间都没有哭过，除了曾可妮唯一一次哭。她为什么哭？是因为她担心我。不用担心我，我可以的，我们不是没关系，坚强一点。我可以的。谢谢你选了我，可能我给你们的压力会有一点大，对不起。哎呀，好了，不要说这种话。你觉得我们怎么样？哎呀妈呀，你快乐吗？很快乐，快乐。很快乐。行，你跟我们在一起这段时光会忘记吗？不会。我就是压力挺大的，这首歌也是第一次这样唱跳，就感觉好难啊。但是大家都很好，就每天都很开心，就大家都很好。这是我们陈觉排练到现在以来说过话最多的一次，让我听到了连句头的话，平时都是好行。咋的了？你也要哭了，眼还热泪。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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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天哪，小觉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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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天哪，小觉！哎呀！陈觉哭了，太幸福了！我见到陈觉宝贝哭了。哎呀，宝贝啊！哎呀！行，该哭了。你要是不哭，你真是没有感情的杀手，多吓人的。开心一起开心，伤心一起伤心。把你那个大，知道？对，要头的水，知道？哎呀，我必须得这样，我都就是这个。我那个风铃老李，没有，我还觉得那个。我这么难呀！我第一次那么想回家。我都有点想哭了。咱们不能让人哭，咱们哭完之后继续训练，咱们就试了20分钟，现在睡10分钟，哭10分钟，练10小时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大6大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大6、7、8。1.74米的大个儿在这里撒娇，你这嘴也跟你人一样，休息几天行不行？